大人的科学，大人的科学是一首神经质的歌，是一首痴线的歌。现在整个世界我们都偏向着重于用左脑，很机械式，很公式，很冰冻，什么都要最 perfect， 最完美，最设计，所有东西肉眼见不到，科学证明不到，就等于没有存在过。小个的时候我们个个都会揽着毛毛公仔跟毛毛公仔聊天，但是如果现在我们大个了的时候抱着毛毛公仔跟他聊天，那些人就会说我们是痴线的。希望大家会喜欢这首新歌。大时代要吻我，播着这首音。